喜乐赐福。乜嘢系赐福？赐福系指唔系最好嘅，有瑕疵嘅。人如果知道系赐福，就懂得嘅去重新再揾，亦愿意付出代价去寻求。但喜乐赐福唔容易被发现，因为佢亦带来似无似有嘅喜乐。路易斯 C.S. Lewis 喺佢著作《荣耀之重》中有一句说话，意思系上帝似乎知道我哋嘅欲望太弱啦，因为我哋睇唔见上帝已经预备咗真正嘅喜乐，我哋却陶醉于世俗嘅享乐同埋雄心壮志上面，就好似无知嘅孩子想继续喺贫民窟嗰度玩泥沙。佢从来冇想象到海边度假系乜嘢一回事。我哋太容易满足啦。路易斯所讲嘅世俗嘅享乐同埋雄心壮志，当然会带嚟喜乐咯。但呢啲只系喜乐嘅次货。咁样上帝所预备嘅喜乐正货系点样嘅呢？答案可以参考威斯敏斯特要理问答第一条嘅问题：人生存主要系为咗乜嘢？个答案系人生存主要嘅目的系荣耀上帝，同埋永远以他为乐。信徒往往只关注荣耀上帝，却没有在意永远以上帝为乐。其实圣经多处都提醒我哋永远以上帝为乐，譬如旧约嘅诗篇16:11，你必把生命嘅路指示我，在你面前有满足嘅喜乐，在你的右手中有永远嘅福乐。新约嘅腓立比书4:4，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。我再说，你们要喜乐。今年我同太太结婚30周年，我将会邀请太太外出用膳。我要对她说，同你在一起我好开心。任何做太太包括我太太都不会说，啊，你实在太自私了，只想到你自己。因为当我对太太完全开心满意，她就感到荣幸。对待朋友都是一样，当你和朋友一起的时候，你感到开心满意，他必定感到荣幸。上帝都是一样，当我们常常愿意去到他的面前，并感到开心满足，上帝就会得着荣耀。所以人生存主要的目的是荣耀上帝，和永远以他为乐。可以理解为人生存的主要目的是永远以上帝为乐，藉此荣耀上帝。真正的喜乐是要以上帝为乐，同时上帝得着荣耀。换句话说，人要荣耀上帝就要以上帝为乐，这个是基督信仰的核心真理。弟兄姊妹，生命有限，唔好停留喺贫民窟嗰度玩泥沙。呢个系喜乐嘅次货，要享受海边嘅度假，追求嗰个真正嘅喜乐，就系以上帝为乐。